公司发年终奖这天，老板突然在群里所有人。如今外部竞争日益加剧，为了应对这种挑战，从今年起，奖金按贡献进行分配，贡献多的多拿钱，贡献少的少拿钱，没有贡献的不拿钱。通知一出，隔壁几个部门传来欢呼声。老板大气，我要为公司奋斗一辈子。红包后底气就足，今年就带老婆去北海道过年。反观我们技术部却一片死寂，资历最老的老王满脸灰白。老大，奖金是不是发错了？这点钱就8块8，也太少了。年轻一点的小姑娘眼眶红红的。是啊，老大，我妈妈还等着钱做手术呢，你能不能去确认一下？脾气火爆的小林拍而起。什么发错了？没看到老板刚刚在群里发的那个通知吗？就是在点我们呢，8块8，连楼下1碗面都付不起，打发叫花子了。就在这时，手机突然弹出一条老板的私信：技术部今年对公司的贡献不足，但公司考虑到人文关怀，每人发8块8红包。你们部门要好好反思，争取明年多做贡献。我们技术部15个人，无论资历深浅，全部只发了8块8，而其他部门却个个喜气洋洋。技术部门作为全公司的技术支撑，几乎是有求必应，加班加点，任劳任怨。可到头来，却成了最没贡献的部门。部门里的气氛压抑到极点，我死死捏着拳，深吸一口气。这件事我一定会为大家讨个公道。说完，我迅速直冲老板办公室。办公室里很热闹，财务、企划、宣传各个部门的人全都在道着感谢，表着决心。见我进门，老板脸上的笑瞬间收敛。都去干活吧，守好春节前最后一班岗。人群散去，他招呼着我坐下。怎么对奖金不满意？是的，我觉得不合理。如果是按贡献分配，那我们技术部……打住！看来我刚刚给你发的那段话白发了。你做了这么多年高管，还是一点格局都没有。钱发少了，不去反思自己和团队的问题，反而上我这来嚷嚷不合理。我心中的无名火蹭的冒起，格局又是格局。今年年中公司普调工资，所有人都涨薪了，唯独我们技术部一分没涨。我去问原因，你们技术部的平均工资本来就高于其他部门，要是再加，难免引发其他人不满，也不利于公司和谐。小沈啊，你现在是管理层了，要有格局。等年底我多给你们拨些奖金，不会让大家失望的。我们技术部的薪资是高于其他非业务部门，可却远低于行业平均水平。涨薪是老板年年画的饼，可最后就因为他那句年底多发奖金，所有人都忍了下来。我压抑着愤怒。年终的时候我们接受不调薪，是您承诺我们年底会多发奖金，让大家都满意。老板猛地一拍桌子：沈凯，注意你的态度！公司有公司的考核制度，现在大环境差，情况发生了变化，奖金当然也应该有所调整。大环境差，可我们公司的业绩并不差，而且明明其他部门的人都有收获，这不是我们只拿8块8奖金的理由。老板并没有给我说话的机会，他叹了口气：你知道你这样一副样子进来，给公司造成了多不好的影响吗？刚刚财务、企划和其他部门的同事都看见了，你这个头一开，是不是所有人在工作上有什么不满意，都能直接来找我这个老板闹了？要都像你这样，公司还能不能正常运营了？我咬牙，死死盯着他。我可以自我检讨，但前提是属于我们部门的年终奖要如数发放。都说你老实，看来都是装的。老实人就活该被欺负嘛。入职时说好的每年涨薪5%以上，可这么多年来从未实现。调薪最多的一次是涨了3%，每次都说等公司业绩好了会补上。一年又一年，公司搭上了人工智能的风口，业绩节节攀升，可我们技术部人员的工资却如死水一般纹丝不动。欺负我给你脸了是吧？沈凯，你搞清楚什么叫按贡献分配？你们技术部门不就写代码、修故障吗？有什么贡献？我能发你们每人8块8，那都是我大方。不就写代码、修故障，那些熬夜加的班、绞尽脑汁写的代码，到了他嘴里就如此轻飘飘的一文不值。我脸色涨得通红，用力将脖间的工牌扯下，往老板桌上一扔。公司要业务发展，求着我们技术部熬夜加班的时候，可不是这么说的。你说我们是最强有力的技术支撑，没有我们，公司拉再多业务都落不了地。怎么现在论功行赏了，我们就成了最没用的部门了？想过河拆桥，我们不答应。我一脚踢翻垃圾桶，怒气冲冲的摔门离开。刚一出门，那些看热闹的人头迅速缩了回去。被人看笑话，我根本不在意，满脑子想的只有怎么和部门的同事交代。他们是我的兵，凭着一股热情跟着我学习加班，毫无怨言。可我连最基本的属于他们的奖金都要不回来。跟我来一下。蒋副总挡住我的去路。他和我同时进公司，是元老级人物，平日里为人温和，分管人力资源。门一关，他皱眉叹气：何必呢？何必？蒋总，我的下属他们全部都等着这笔钱过年。老王的老娘80了，一直想去首都看看。老王答应他发了年终奖就带他去。小李的妈妈还等着这笔钱做手术，还有小林。可公司不是慈善机构，都需要按规矩办事，不能因为员工困难就多发奖金。好，那我不谈困难，我们就来谈贡献。我打开邮件，把业务部门的需求单如数翻出。今年业务部开拓了20家新客户，对应的就是20套新的配套软件去支撑业务落地。这些支撑系统如果由外包团队开发，每套价值50万起，合计1000万，还不算售后维护费用。我们技术部门15人，平均月薪6000，总计工资108万。光是开发系统，我们就为公司节省了起码892万，还不算这些系统带来的后续价值。您管这叫没贡献？副总语塞，想了半天找了个理由，也没有说没贡献，但你们部门的薪资的确高于其他部门。我冷笑，人工智能是风口，其他公司请普通应届毕业生年薪都开到了40万，我底下的兵不说有经验，各个学历也不差，年薪却是应届生的1/5不到。
您管这叫工资高？接着我又翻出考勤记录，是你们怕公司内部不和谐？那我们来看时薪，25年一共248个工作日，我们的平均考勤天数是350天。这350天，我们实际工作时长累计5900个小时，按照1年7.2万算，我们的时薪是12元。咱们城市的时薪标准，摇奶茶的都有22元1小时。你们加班，公司也没委屈大家，次次都准备晚饭夜宵，晚饭加夜宵，人均不超过10元，哪次不是我们自掏腰包才能吃饱？说到这里，我的情绪几近失控，副总的脸刷得冷了下来。沈凯，人不能只盯着自己那点贡献，要横向对比。相比你们，人家财务部、企划部贡献更大。我起身，直接翻了个白眼。什么贡献？克扣报销吗？哦，今年我们技术部按要求报销，总计5万没报下来。老板的侄女，财务老总死活不给报，却给不出理由，倒确实给公司省钱了。企划部是吧？老板远方的一亲戚，高考考不上大学，去国外混了个水硕，回来就成了企划部总监。过去1年，他们天天忙着拍 vlog， 还折腾我们出小程序。上个月还因为放错了照片，害得公司损失1个大单，这就是贡献是吧？越说我心中的不平越浓。还有你们部门，天天只知道做 PPT 汇报，给员工罚款，漏打卡罚200，桌子不整齐罚200，见到老板没打招呼罚300，真牛啊！各位伟大的贡献家，既然公司不肯把我们应得的那部分奖金还给我们，那以后也别指望我们为公司免费加班。老实人是老实，但不是傻，更何况空饼吃多了，傻子都知道是假的。我不顾副总难看的脸色，转身就走，身后传来桌椅倒地的声响。所谓的温和，只不过是没有触及到他的利益。说到底，这次年终奖的分配没有副总的手笔，打死我都不信。回到部门，14双期待的眼睛齐齐看向我，我鼻子一酸，唇口微张却难以启齿。老王笑着，却难掩苦涩。我老娘腿脚不好，今年就不去首都了，奖金还是算了吧。小李擦了擦眼泪，刚刚大家凑了一些钱给我，够给我妈妈做第1次手术了。他们满腹的委屈合着眼泪囫囵咽下，我拳越捏越紧。方才老板和副总的对话在脑子回响。我远房的大舅他儿子硕士毕业回国了，还带回了一个团队，你赶紧把技术部裁了，给他们腾位子。快了，他们受不了自己就会走的，否则还要给赔偿金。而且我还有个大招呢，不怕他们不走。他们以为我已经离开了，可偏偏我的手机落下，折返了回去，将他们的阴谋听了个10成10。这一次不能就这么算了。我嗓音沙哑，眼里是老实人被逼到绝境的狠厉。小林注意到我的神色，双眼放光。老大，隔壁竞争对手开价5倍薪资，挖我们整个团队过去。在人工智能赛道，技术是最核心的竞争力，尤其是配合默契的团队更是难得。从半年前开始，隔壁对手公司的人力资源总监和老板就开始私下挖我，开价从2倍翻到如今的5倍。我顾念着和公司的旧情，一直没有答应。但现在我沉默片刻，点了点头。你去联系，但这事要秘密进行。跳槽的事情有条不紊的进行，为了确保万无一失，我还特意给对方老板打了招呼，对方信誓旦旦的保证绝不会透露一星半点。至于入职时间，也完全配合我们的离职进度。1周后，公司里迎来了新人，是老板的远房亲戚，老板亲自带着他到技术部。大家好，我叫庄必凡，刚从国外回来，有3家国际大厂的工作经验。初出茅庐的年轻人，眼里尽是挑剔和不屑。老板带头鼓掌，欢迎海归人才加入，以后他就是你们技术部总监沈凯，你降职为技术主管，薪资相应调低，其他人全部降薪50%。小林气得拍桌子，凭什么？他一个3流海归，按正规流程做个实习生都难，凭什么一上来就做技术总监？其他同事也满脸不服。庄必凡黑了脸，老板却十分淡定。凭什么？你们集体跳槽到竞争对手公司，违反了竞业协议，我没送你们坐牢已经是发了善心了，你们还在这里问我凭什么？说着，他拿出了竞争对手以5倍薪资挖我们跳槽的聊天记录。要么就接受50%的降薪，要么就等着赔钱或者吃牢饭吧。蒋副总拿着我们入职时签的竞业协议出现，违反竞业协议，赔偿金100万。团队里的同事们脸色惨白。100万，我不吃不喝干10年也不够啊！怎么办啊？我这辈子就这么毁了吗？老板得意挑眉，一群跳梁小丑也不撒泡尿照照自己几斤几两，真以为有冤大头花5倍薪资挖你们呢？下一秒，一份收购协议展示在我们面前。就隔壁那公司1年前就卖给我了，你们那点小动作，真以为能瞒得了谁？争执声很快引来了其他部门的同事。一个破修电脑的，天天嚷嚷着涨工资，这下好了，涨幅50%，满意了吧？这就叫偷鸡不成蚀把米，以为自己是个香饽饽呢，谁知道那是英明神武的老板挖的坑。墙倒众人推，眼见着我们技术部被老板降薪边缘化，其他人纷纷落井下石，唯恐落于人后，成为老板的眼中钉。怒到极致，我反而冷笑出声。那我们这些没贡献的技术废材，还得感谢各位了。我视线移到声音最大的销冠身上。陈姐，我没记错的话，你昨天还给我们送了一面锦旗吧？你说今年拿销冠，我们技术部功不可没。怎么，锦旗的有效期只有1天吗？还是说您贵人多忘事，搞错了？或许是我平时太好说话，被我这么一对，嘴皮子向来利索的陈姐愣住了。好了，吵什么？销冠被当众下脸，老板不干了。沈凯，人家陈姐给你送锦旗，那是客套，是他为人周到，你倒是蹬鼻子上脸了。接受50%的降薪，或者赔偿100万，你们抓紧选吧。
围观群众幸灾乐祸。一群穿格子衫的土老帽哪来的100万？就是要我看降薪50%都便宜他们了。技术部的同事个个低着头，敢怒不敢言。老大，我们怎么办啊？向来横冲直撞的小林此刻也耷拉着肩。我们被做局了，难道只能被他们牵着鼻子走吗？降薪50%啊！要是接受了，我们以后的日子可怎么过？我拍拍他的肩，不会的，不会什么？我没有回答，而是理了理衣服，指使老板。第一，我们不接受降薪。根据劳动法第35条，用人单位与劳动者协商一致，可以变更劳动合同约定的内容。现在我们不同意，公司单方面降薪是违法的。如果公司执意如此，我们只能拿起法律武器保护自己。自从无意间知道公司想无痛裁撤技术团队，我就私下找了律师，各类维权的书籍在我床头堆了1米高，诧异的目光聚焦在我身上。我充耳不闻，继续道：第二，我们也不会赔偿。先不说这份竞业协议合不合法，就说我们根本没有实际入职竞争对手公司，哪来的竞业一说？此话一出，周围的嬉笑声戛然而止。卧槽，我怎么没想到他们都没入职，哪来的敬业？那老板整这一出，岂不是很尴尬？尴尬，黑心的老板根本就不会尴尬，他只会为奸计没有得逞而愤怒。老板的视线陡然凌厉，大拇指交互抹撒，很显然他急了，但这只是开始，好戏还在后头呢。我轻笑一声，拉开椅子，在电脑上输入几行代码。3分钟内，这条监控视频会在全网公开。视频的主角是老板和副总。早在半年前，我就让王总私下去挖沈凯团队了，2倍薪资。那要是他们不接招呢？那就3倍，3倍不够就5倍。等他们上钩了，我就用违反竞业协议的理由，让他们灰溜溜滚蛋。视频播放完毕，全场哗然，除了老板的几个亲戚，其他同事都是一脸震惊。人就是这样，对于听来的消息可以不为所动，但亲眼所见又是另一回事。他们会代入，会感同身受，会害怕万一成了下一个被设局的人，要怎么办？沈凯，你竟然敢盗窃公司监控！最先反应过来的是庄必凡，我要代表公司起诉你，让你吃牢饭。呵呵，我冷笑着看向他，在海外洗过的脑子就是简单。在公司，技术部不仅要负责开发维护系统，还要承担修电脑、维护监控等一切和电脑搭边的事情。监控系统的代码都是我写的，老板只是有监控查看权，而我却可以修改权限。只要我想，他们根本不会有证据证明视频是我泄露的。大概是想到了这一点，老板拧起了眉。你想怎么样？人要脸树要皮，公司的声誉极其重要，而这段视频一旦发出，给公司带来的负面影响绝对是不可预计的。补发属于我们的年终奖，再加裁员补偿金2N。老板既然早有意向辞退我们，留在公司只会多加折磨，不如拿了补偿找下家。按照今年的业绩情况，我们部门最年轻的同事也可以拿到至少5万的奖金，而不是区8块8。听我这么说，老板想都没想就拒绝道：不可能！说了，年终奖是按贡献分配，你们技术部门对公司的贡献几乎为0，竟然还妄想年终奖。至于裁员补偿金2N，你们想都别想，最多我给你们3个月工资。我进公司10年了，而我们团队中最晚入职的成员也待了3年了，3个月的工资打发叫花子呢。我指了指手表，还有2分钟。沈凯，你别给脸不要脸！老板脸色涨得通红。N+1，赶紧签了辞退协议，滚蛋！沈凯，圈子就这么点大，那些个同行，只要我们去打声招呼，谁还敢收你们？还剩1分钟。沈凯，我今天才发现你怎么是这样一个冥顽不灵的人。45秒。你这样鱼死网破，有没有想过你的下属？40秒。行，老板咬牙切齿，2N 就2N，你要是敢把视频发出去，我打出一份辞退协议，又递给他一支笔。对于你这种言而无信的人，必须白纸黑字。老板黑着脸夺过笔签字，赶紧把视频删了。收好辞退协议，我当着他的面将视频删除。狼心狗肺的东西，公司费心培养你们，你们就是这样回报的，滚，都给我滚！他摔摔打打的离开。庄总是吧？麻烦做个交接。庄必凡突然想起什么一般，我需要一杯咖啡，交接的事你们随意。他说着小跑着出门，其他看热闹的人也陆续散去，技术部的同事围了上来。老大，你刚刚好硬气。老大，好爽好过瘾，我闹了这么久，这次算是出了一口气了。兴奋过后，他们又开始担心，可接下来怎么办？现在的就业环境，我都怕找不到工作。美心科技成立了新事业部，属于人工智能行业的另一个细分赛道。我已经和他们谈好了，如果大家愿意，我们整个团队都能过去，薪资是现在的3倍。如果不愿意，当然愿意。美心科技可是行业龙头，能进去我们就谢天谢地了，更何况是3倍工资。老大，你什么时候找的美光？1周前，我听到了他们的阴谋后，就找了猎头，恰好碰上美心开设新事业部。人工智能是风口，但凡是有点资本的企业都想介入。工作是难找，但对于有这方面经验的程序员来说，并不是特别难。次日，我们无缝衔接的入职美心科技。我们是普通打工人，上有老，下又有小，根本就不敢长时间休息。而钱老板也正是拿捏着我们的短处，在新公司的节奏很快，新的细分领域给了我们很大的挑战。但加班有加班费，出差有工费和差补，日子忙碌又充实。半个月后，前公司的销冠陈姐突然发来了信息：沈总，最近忙吗？有没有空下来喝杯咖啡？我就在您公司楼下。我看了眼手表，正好是午休时间，刚坐下，陈姐就递过来一杯咖啡。您还没吃午饭吧？我记得您爱吃三明治，我点了一个，您尝尝。陈姐，你有什么事就直接说吧。
那我也不绕弯子了。是这样的，客户的系统需要维护了，但客户指定要您。我离职了。我知道，我不是要求您，而是请求。沈总，您就当给我个面子，我实在是没别的办法了。随后，陈姐期期艾艾地说出了真实原因。庄必凡大刀阔斧地改革技术部，以高薪挖到了不少其他公司的程序员。可这些人天天跟着庄必凡讲些高大上的专业术语，却连系统维护都做不好。客户指着陈姐的鼻子骂，陈姐就去找老板说明情况，结果却只得到一句：客户就是需要你们销售去维护的，什么都要我出面，我要你们干什么？我现在算是能体会到您当时的心情了。对于当时我的态度，我跟您道歉。我端起咖啡一饮而尽。陈姐，咖啡的钱转给你了。至于你这个忙，抱歉，我现在是美心的员工，我有我的职业操守。说完，我大步离开。晚上，我收到了钱老板的语音轰炸，一连20几条，我没点开，直接删除拉黑。睡梦中，我家的门被敲得震天响。沈凯，我知道你在家，你个狗崽子，快开门！钱老板的声音太大，不少邻居被吵醒，业主群里不断有人艾特我。1502，大半夜的还不让人睡了。1502，我家小孩明天还上学呢，再这么闹下去，我就报警了。我打开门，钱老板怒气冲冲地闯了进来。沈凯，赶紧召集你的团队，把系统维护工作做好，否则我让你们吃不了兜着走。我打着瞌睡，掏出手机拨下110。你好，金地小区15号楼1502，有人半夜私闯民宅，麻烦。还没等我说完，钱老板一把夺过手机，砸在地上，摔得4分5裂。你现在是翅膀硬了，公司已经10万火急了，你还在这里吊儿郎当的，别磨叽了，赶紧给我走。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我已经离职了，现在你没有权利命令我为你做事，请你马上离开我家。还有，我捡起破碎的手机，损坏财产照价赔偿，麻烦你尽快把钱打入我的账户，还是原来的工资卡，我没注销。在他震惊的目光中，我把他推出门。再大吵大闹，邻居会替我报警。钱老板不敢再闹，骂骂咧咧的走了。我翻出备用机，插入卡的那一瞬间，部门小群里的消息不断弹出。老大，刚刚陈姐来找我了，让我帮忙去维护系统，我拒绝了，让他落井下石。对，我也接到了前同事的求助，同样给他拒绝了。憋屈了这么多年，终于出了口气，爽！恶有恶报，报应不爽。群里都是欢声笑语，比过年还热闹。手机赔偿的钱当然没有打到我的账户，我也没指望他赔。之后的几天，前同事们没有再找我，但不少客户通过陈姐的微信推荐找上了我。沈总，之前的系统需要更新维护，这事儿非您不可。沈总，听说您跳槽了，您钱老板真是瞎了眼啊！新来的什么狗屁技术总监，什么都不懂。您看这样行不行？价格您开，您和您的团队继续帮我们做系统维护吧。思索再三后，我把情况和美新科技的老总汇报了一下。让人意外的是，老总丝毫不意外。好的技术人员就是公司的灵魂，你那钱老板啊，就是格局太小，反倒害了自己。客户既然费心找上了你，说明是实在没办法了。对，你们团队自己商量，只要不影响现在的工作，公司同意你们承接这些原公司项目的售后维护工作，并且收益全部归你们自己。我大为诧异，您是说收益归我们？系统的更新和维护是按次收费的。我原本的设想是让现公司承接这些业务，我们来做维护，同时我向公司争取一笔额外的奖金，奖励给我的团队同事。可我万万没想到，现老板竟然说要把这些收益给我们。你们付出了额外的劳动力，这是你们应得的。至于是否接受这些单子，完全取决于你们自己。我几乎是飘着回到了技术部，把情况和同事们讲了一下，部门里爆发出惊呼：接，天降大财！老板万岁！我要在美心打工一辈子！天哪，我这就告诉我妈，发财了！经过沟通，我们承接了这些项目，并签订了书面合同。未来5年，我们团队需要至少每季度为系统做一次维护，每半年更新一次，维护费用为每次5万，更新费用10万起，20个系统就是800万1年，平分到每个同事身上，1年也有55万。签好协议那天，同事们激动的手都在抖。我们订了饭店，把平时舍不得点的菜全部点了一遍。谁能想到离开了前公司，赔偿金也拿了，工资也涨了，还接了个外快。兄弟们，我们这是翻身了！今年年底，我终于可以带我老娘去首都了，再不去，她就真去不了了。我这就通知医院，让他们给我妈安排进口材料。我们这边其乐融融，而原公司却是一团乱麻。销冠陈姐离职了，庄必凡被老板批评，反手去亲戚那告状。老板那些个七大姑八大姨纷纷找上他，说他发达了就翻脸不认人，关系闹得很僵。财务部老总，老板的侄女是个心狠的，眼看着公司出现危机，拿着公司偷税漏税的证据威胁老板，狠狠敲了一笔跑路。企划部的经理有样学样，也抓着公司的漏洞要了点钱。白眼狼，都是一群白眼狼，尤其是沈凯这个畜生，我白对他好了，竟然见死不救。现在我们在行业里根本混不下去了。要不是你那些废物亲戚太多，公司能这样？钱老板怒不可遏，顺手抡起烟灰缸就朝副总砸去。你还敢怪我？设局让沈凯离开是你干的吧？要不是你自作聪明，客户怎么会流失？两人在公司扭打起来，直到派出所的人上门将两人带走，树倒猢狲散。剩下的员工把公司里能搬的资产全都搬走了。等钱老板和副总回到公司，看到的就是一间空荡荡的办公室。完了，全完了。他们悔不当初，可为时已晚。